对啊，还那么长，对，一定要赶快要把它弄好，至少要往正面、正面发展。对啊，一直感觉越来越比较不好的，对，越老越不想做，就越害怕做。早上给名字摸啊，那一节是这样子，往右偏。我不敢摸那个，摸那个，觉得，好像在机场，反正客服还蛮多人的。所以说，我跟你说，有经验的话，你内服做得很好，内服做得很好，你的架构也要比较多。就是说，但我们是改变，比如说你的体内啊，酸性成分少点消除可以。那个，可是那个物理那个架构，那个架构还是最重要的。对啊，架构你的长期的姿势跟重物啊等等，你要自己去注意。等一下是这是阳下。Terminal 2，我们差不多在这边的呢。就这边了。如果搭火车，我们要自己拉行李，然后下车就走到那边下去。应该是类似这种位置的，可能在前面吧。可能是前面吧。OK。